OK，下面我们来讲解一下积分的第二种计算技巧，常用的一个技巧叫做分布积分法。那这个名字的话也不用特别强调哈，我们来看一看它到底怎么用。我们其实从这个两个函数相乘乘法的求导法则来看，我们说 f(g) 相乘的导数等于什么？等于先对 f 求导，再乘以 g， 再加上 f 乘以 g 的导数，对吧？或者我们换一种形式写，可以把它写成 dfg 比上 dx 应该等于什么 ？df 比上 dx 乘以 g， 对吧？加上 f 乘以 dg 比上 dx。OK， 那么两边呢再乘以，都乘以 dx， 都乘以 dx， 那变成什么呢？变成了 dfg 等于什么？等于这个 g 乘以 df， 对吧？加上 f 乘以 dg。OK， 对吧？然后我们再变一下形，我们把 g 乘以 df 把它挪到左边，这个变成 dfg， 对吧？减去 f(dg) 对吧 ？OK， 得到这个式子，然后我们再积分，仍然成立，对吧？仍然成立，那么就变成了 g(df)。然后我们这样先把它擦掉。这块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块就是对于 f 乘以 g 的微小变化，这个 d 就表示微小变化，把它累加到一起，对吧？这个积分号就是把它求和嘛，累加到一起，所以它本身应该就是 fg 本身，对吧？所以它应该就是 g df 等于 fg 减去对于 f dg 进行积分。OK， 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分布积分常用的一个公式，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式子，就是原来是对于 df， 就是 f 在 d 的后面，对吧？那么现在呢，我们转而就可以求这个东西。我们发现呢，现在这个 g 在 d 的后面了，就是把 df 变成了 dg。OK， 然后呢，我们来做个题来演示一下，那么它的作用是什么？比如说 x e 6x dx， 对吧？那么我们现在发现，现在它还不是这种形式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就把它来变一下形，这个 dx 可以变成什么？1/6 d 6x， 对吧？我们把它换一下，这个就变成x 乘以 e 6x 乘以1/6 d 6x， 对吧？这是6 d 6x， 这边还有一个1/6，对吧？我们把它写到外面。那么这块是什么呢？这块我们说不妨这么写，我们说如果是 e 的三角形次方比上 d 三角形，它是不是应该等于 d e 的三角形次方？这个没啥问题，对吧？我们可以验证一下，比如说 d e 的三角形比上 d 三角形，应该就等于它本身，所以说这个没有问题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进一步变成 d e 的 6x 次方，对吧？就是把 6x 换成三角形嘛，这就和它一样，对吧？这就变成了1/6 x 乘以 d e 的 6x 次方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啊，这就符合这个形式了，对吧？这个就相当于这里面的 g， 对吧？这个就相当于我们这里边的 f， 对吧？相当于 f， 对吧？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变成什么？6/这个 f 乘以 g 就是 x 乘以 e 6x， 然后呢减去什么？减去这个 f 乘以 dg，f 现在是 e 的 6x，dg 是什么 ？dg 就是 dx， 对吧 ？OK， 那么我们来看一看，接着画前面那项就照抄，1/6 x e 6x， 后面这项应该是减去1/6倍的对 6x 进行积分，对吧？那么这块是啥呀？我们看这个东西，我们还是把这个 x 变成 6x， 那么这个 x 如果变成 6x 的话，前面得再乘上一个1/6，对吧？那么就是1/6 x e 6x 减去1/36，对吧 ？e 6x d 6x， 对吧？我们把 6x 整体看成一个，比如说把它换成 u， 对吧？换成 u。OK， 那么这就变成1/6 x e 6x 减去1/36，这个是什么东西的导数？就实际上就是它，对吧？它应该等于什么？它应该等于 e 的 u 次方，对吧？它本身
不要忘了这个常数 c 加上 c， 所以它应该是减去1/36e 的 u 次方，对吧？然后 u 就是 6x 嘛，所以把它换回来就是 6x， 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常数 c， 对吧？成了一个负1/36的话，其实还是任意常数，所以就直接把它加上 c 就可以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最终的这个结果。那么这个过程里面呢，我们也用到了这个换元法，对吧？把这个 6x 换成了 u。其实目的呢，就是把我们原来面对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目的就是为了凑出来这个 6x， 所以在这个后面贴了一个6，对吧？贴了一个6，当然前面的话也得放一个1/6，对吧？其实这个思路也是比较明确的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看用分布积分的方法，我们求出了这个它的积分。